2个不同的街廓。那这个都市计划巷道呢，是不是有机会可以把它废除掉？我们就是透过都市更新条例20条的这个规定我们来把这个中间的这条计划巷道呢来进行废除。可是这不能够完全废除了这个基本上面呢，我们只要在把这个等面积的这个公共设施的面积呢，移到这个更新单元的其他另外一个范围来我们就可以来做这样的一个都市更新配合的一个都市计划的一个调整变更。像这个案子里面，他把这个计划道路废除了，但是等面积呢，在它角落移设了一个这个三角形的公园绿地的空间，那可以让这个整个可以开发配置的自由度呢，有更大的一个配置的自由度。那这个都是在都市更新条例之下我们才能够以事业计划跟这个在同时呢来进行的时候来做这样的都市计划变更。因为过去大家只要是做都市计划变更，哪怕是你调非常非常少一点点的调整，但是呢，你都要经过都市计划委员会的通过去调整，甚至如果是主要计划变更的话，还要跑到内政部都委会2级都委会变更完成了之后，才能够再去进行你的开发建设的工作。但是在都市更新里面呢，我们像这样的局部的调整的话，基本上我们都可以跟事业计划同步来进行，会节省非常多的时间。好，下面要介绍就是谁可以来进行都市更新那在都市更新条例里面放得非常的宽，所以谁可以进行都市更新呢？我们大概把它分成2大类，一个是政府来做，一个是民间来做这边是指的是民间做这边指的是政府做。真正来负责做都市更新的这个人呢，我们称之为叫做实施者叫做实施者。实施者法律有赋予他特殊的一个条件也给他特殊的这个要求跟义务相对的。那如果是我们先讲民间的部分来讲的话，如果地主自己想要做都市更新，他可以地主自己自主更新会自行实施就是我不要找建商我们自己地主我们合组起来那我们叫做更新会，就像市立重划做重划会一样，它叫更新会。那或者呢，地主会认为说，我们不太懂都市更新法令技术我都不懂，所以我就委托一个开发商或者别的公司呢，来帮我做都市更新，所以我们称之为叫做委托实施OK， 那这2种情况，现在目前呢，在国内都有都有很多社区呢，他们也是走更新会的方式，比如921的重建等等，是走更新会的重建的方式。好，另外一个呢，我们讲的是所谓政府来推动都市更新。政府来做都市更新的时候呢，它也可以所谓的自行实施，就像以前的政府在盖国宅一样，我自己编列预算国债基金投入，然后呢盖出来的国宅我卖掉来做这个整个都市更新也可以。但是现在目前大概政府比较少这样做大部分呢我们做的事情呢是委托实施，政府公开甄选一个实施者来做这个更新事业委托这个民间的开发商来进行这个都市更新事业，但是它有一个前提条件，它一定要经过一个公开评选的一个阶段才能够，它不能够私相授受的说我就同意给你这个某个建商去做那这个是委托实施。另外呢，我们称之为叫做同意实施。同意实施这个是非常特殊的状况再譬如说举个例子来讲，台北县政府可以同意这个板桥施工所来进行都市更新事业，因为板桥施工所算是一个公法人那虽然它不是都市更新的主管机关，但是呢，台北县政府作为主管机关，它可以同意它来进行或者呢，譬如说像公营的公司那它基本上是政府100%的关股那它可以同意这个公股的公司呢来进行都市更新这个也是可以的好，那这个大家刚才都已经讲过了好，再来我们要讲的是哪里需要做都市更新 where 基本上面我们把都市更新该做的地方分成下列几个地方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交通枢纽的都市更新现在有一个很流行的名词叫做 TOD the Transportation Oriented 这个 development 就是朝向跟现有的大众运输系统互相结合的这样一个都市更新。那为什么呢？它是第一优先应该来进行都市更新的地方因为像车站这种地方、捷运站的地方，每一天会有大量的人潮进出。如果这里的都市环境不好，那每一天呢，大家在这里进出的时候呢，都要受害那或者不方便或者跌倒或者是这个不是
这个对大众的这个使用呢，就没有办法获得最高的利益。所以呢，如果你去日本看，其实日本有很多的都市更新案啊，都是紧邻在捷运站或者火车站的旁边啊。那像比如台北火车站或者板桥火车站周边呢，啊，其实都是应该优先来办理都市更新的一个重要的地点。再来呢，就是对于老旧市中心的这些商业区的更新啊。那为什么我们称之为一个地方叫都市？市啊，市指的就是商业区了哈。一个都市里面没有商业区啊，这个就不叫做都市了哈，那可能就是乡村的住宅的地方了哈。所以都市里面的商业区，如果它没有一个强劲的生命力，它没有办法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商业的这个行为或者说商业的经营的话，那这个地方呢会变成是很可怕啊，它没有办法提供就业的机会，它没有办法让整个都市呢能够繁荣起来。所以像台湾这种没落的商业区，比如像我们的万华啦，啊或高雄的苓雅区啦，台中市人的旧市区里面，这都是应该优先来办理都市更新的地方。在美国也是一样啊，他们都市更新第一优先都是从这种地方开始办起。再来呢，工业区，有很多的工业区，早年在都市还是很小的时候呢，这工业区是在都市的外围，但是当都市后来越来越扩张，这个工业区啊，不是在外围了，它变成在市中心了哈。像这样的地方呢，当整个都市发展到一定地步的时候呢，我们需要把这个工业区呢变更为商业、住宅或其他比较跟都市的整体能够相融的这样的一个使用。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案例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案例，惠比寿的花园广场，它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例子。它本来是一个工厂它是做啤酒的工厂，它把这个啤酒工厂变更了都市计划，重新再开发，然后变成了现在的这个样子好，另外一个是水岸，过去台湾是长期的是在水岸戒严的状态所以我们不能接触水岸。但其实水岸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都市要再发展很重要的一个地点，包括像比如英国的伦敦的码头地啦，我们刚才讲过Baltimore 的这个都市更新啦，或日本的横滨港等等，他们都市更新的起点都是从水岸开始那让人可以亲水可以有更多的休憩活动发生在水边，那这个都市的品质会更好。好，另外再来还是讲到住宅，其实住宅在所有的都市更新里面是最困难的因为你牵涉到要把人搬走，要把这个地方改建，那就是牵涉到非常比刚才的几种都市更新呢都更困难。不过现在呢，看起来台湾这个开发商最有兴趣的地主最有兴趣的是做住宅的更新。但是这个都市更新呢，它不只是住宅改建而已，它应该要带入更多的新的东西，更多的新的都市机能来进行这样更新像譬如说像这个秦海一丁目的这个社区的更新的改建，它不只是做住宅，它更新完了之后，它引入了办公、商业、公益的设施，让整个社区的机能更健全那这个已经改建完成的一个都更的案件好，当然921的重建也是很重要的，我在这边不再多赘述好，那基本上我们回到法令来看，什么地方可以做都市更新？我们用法令来看的话，基本上面在都市计划范围内很注意是都市计划范围内，乡村区不可以所以都市计划范围内，经政府划定的更新地区可以做。可是呢，另外呢，在更新条例的第11条还讲，政府未划定更新地区，但符合更新单元的划定基准者也可以做。所以大家就要问了那什么叫做更新单元的划定基准？每一个县市各有不同的定的这个更新单元的划定基准那就算是政府所划定的更新地区我们又把它分成这几类一个是所谓的一般划定优先划定、训行划定、都市计划通盘检讨划定那这个只是它出现的形态不一样，它引用的法条不一样，但基本上它的效力都是一样的。只有这个训行划定是比较特殊的这个训行划定的这个更新地区呢，它是因为重大的这个公共工程、重大建设或者重大灾害而来进行的，所以它这个训行划定的话，它的门槛是特别低的。我刚刚有讲过好，那下面呢，我就要跟大家来介绍关于 how 如何做都市更新。我们刚刚讲过说，都市更新如果是重建的话，那它最重要的方式就是以权利变换的方式来进行。那到底什么叫权利变换？那在这边跟大家做个说明。权利变换基本上面是透过一个公平、公正、公开的方式
来处理更新前后啊的土地跟权利人的关系。